陪你走到最后。哎，你知道那个我们住那个酒店有卧铺隔音吗？我知道。你知道王一博唱歌飘到我这儿来，你知道他唱歌是因为他在客厅唱吗？然后我上次在洗澡，在里面洗唱歌，我又唱了一次。你还给我听了一下。哦，对，是吧？巨大声哎！太扯了！住对门了？住对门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？对呀、啊，而且我在对门的里面洗澡，就是里面的洗手间洗澡，我还把两扇门都关上了，清清楚楚。你要听他唱的吗？他很惊到我，我那天我还放了一个音响在放歌，然后我听了 What you wanna do do do， 超大，然后环绕在我耳边 ，Oh yeah oh yeah， 一点钟，我赶紧赶快，我老王你过，赶紧闭嘴吧，可以。太尴尬了。哥，欢迎你，等风等雨等着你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礼物走来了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脚踏祥云进了。